农村的孩子入行的3种选：美容美发、厨师和修车，对吧？被父母骗的，专门从铜陵来的。对，方向确实很重，然后异响，就是你在这修啊，这个只要找到问题吧，你帮我解决掉嘛。就那几个衬套嘛，一回让他们吃完去了吧。阿良以前差点成为同行了，他以前是修汽车，在大众4S店修汽车，然后不干了，然后现在做绿源电动车。我以前是在老家修绿源电动车的，现在电动车不干了，来修汽车了。我跟大家讲了，就是农村的孩子入行的3种选：美容美发、厨师和修车，对吧？被父母骗的，就是你学个手艺，你将来以后不缺饭吃。你干厨师，你就绝对饿不死，是吧？多门技术，多门技术，所以干啥都不要干修车，多上学，多学知识。抬杠。这个烂的更狠一点，基本上就是这一外圈的橡胶和这个中间那个铝固定点。不脏啊！别用它。多拉伸，进行了。好了，没时间。这状态你没有这个状态更差，要调。拿个撬棒眼。修车。抖音看到的，老容易刷到它，我现在我感觉到有点紧致的感觉。紧致啊！之前颠一下感觉有点松旷旷，但是我的车况还算蛮好的。但是换完以后能感觉到紧致了一点，颠一下立马就收缩起来的感觉。没想成了吧？方向怎么样？感觉整体的操控起来紧致一点是吧？之前比较松散。对。顶起来检查一下就行了。这就是换来的这一套臂啊。供缩大佬就建议这样一起换，然后这个球头。然后像这个老车换这个臂，就是换原厂配套的。你换原厂的可能几千块钱，没必要换猫头鹰的，因为它原厂就是猫头鹰生产的，所以你换猫头鹰的，就维修的费用非常的低，而且品质呢还能得到保证啊。就这个我给大家避个坑啊，这个直臂不用换。谁要告诉你换摆臂套换这个直臂的话，我跟你讲，直接拉黑。它本身这个直臂不会坏，你只要把这个胶套、这个套子和这个套子换了就行了，它这个不会坏的。然后把这些东西球头固定在上面的，直接更换了就行了。两边这样就解决问题了，3000多块钱换一整套臂。